各位冠名前的网友，你好，我是邱家军，夜深了，不过呢，这些天有一个这个，在我的心目中，老是有一桩那个重大的心事。为什么呢？就主要就是因为这个中国著名的人权斗士秦永敏先生于2018年7月11号，又一次被判这个13年，那么这个事情呢，我一直没有来得及播报，给大家说一下这个其中的原因。那么刚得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呢，是我们国内的这个律师透露给我的，把这个判决书呢告诉我了。告诉我之后呢，当时这个我们商定呢，暂时不公开，就是这个11号判决之后，我就得到这个判决书了。那么一直呢，就在这个研读这个判决书。那么这两天呢，我就在联系一些我认为与之有关的一些人士，打算呢，我们共同解读一下这个判决书。这个由于呢，我所目前联系到的一些人士呢，由于种种原因，他们呢还不能够及时的跟我一起来探讨，因此呢，我想我就自己做一个节目，来探讨一下这个秦永敏先生，他的这个新一次的判决书，我的心情呢是非常的沉痛，不过呢，今天，为了做这期节目，表示对秦永敏先生的这个致敬，我呢还是在我的这个家庭院子当中采了一束花，我不知道这花是不是玫瑰花，但愿它是。我对花呢，不大了解，请大家这个见谅，还有呢，我特意点燃了一支蜡烛，因为做节目我不能够始终用手举着，表示我对秦永敏先生的敬意。秦永敏先生，他为我们中国人民带来了光明，指明了光明的道路，指明了光明前程。我的心香一半，化作千万朵玫瑰，在此呢，献给秦永敏先生。我非常喜欢的一首歌，叫做《999朵玫瑰》。我想呢，这个数量不足以表达我对秦永敏先生的敬意。这首歌歌名最好改成什么？9999朵玫瑰。因为秦永敏先生，他判刑入狱这个年限，粗略的算起来，能够达到9999天了。我这地方不妨献唱上一句，致秦永敏先生。我早已为你种下9999朵玫瑰。对不起，我有点哽咽，唱不下去了。我先把这个蜡烛放下。那我们看一看秦永敏先生他的这个简介。我是来自这个维基百科。他是70年代末期中国大陆老牌的政治犯之一，有人呢也把他叫做最老的。当然呢，还有人说这个
他跟那个王敏章先生，可能是资格同样老的啊，中国的老牌的政治犯啊，王敏章先生呢被中共判了这个终身监禁那我们这一次呢，还是看一下秦永敏先生他为了坚持自己的理念，什么理念呢？为了行使言论、出版、揭示，包括阻挡在内的基本的人权，历经了传唤、监视居住、行政拘留、收容审查、劳动教养、刑事拘留、逮捕、判刑、坐牢等一切合法的和一切非法的抓捕与关押。那么从1970年开始到现在为止，在48年期间，他被拘禁了39次，蹲监23年，如果再加上这一次新的判刑13年，那就会达到35年。他成为这个邓小平时代以来中国坐牢时间最长的政治犯之一。那么对于秦永敏先生7月11号的判刑，我们看到了像欧盟、大赦国际等等均表示了谴责。法新社、美国之音、BBC 等都有相关的这个报道。国际特赦组织也对此呢表示了谴责。那么关于湖北省武汉市中级人民法院对于秦永敏先生的这个判决书，这个判决书呢，我仔细的研读了好多天，给大家呢先汇报一下其中的一些数据。那么这份判决书一共是18页，总的字数是10055个字，包括标点符号在内。我可以这样说，这18页的判决书，10055个字，每一个字、每一个标点符号，都是表达了对秦永敏先生的赞礼。与其说它是一个判决书，倒不如说它是为秦永敏先生歌功颂德的一个礼赞，一个难得的礼赞。那么我们稍微做一些简单的数据分析，然后呢再给大家列举一下判决书当中里面的主要内容。这个判决书当中提到秦永敏先生用反革命这个词出现了3次，大家看一看，今天谁不反中共，谁不当反革命，可以说就愧对自己是中华民族的儿孙子孙。那么用煽动这个字出现了4次，颠覆和颠覆国家政权放在一起出现了39次。我们可以这样说，今天颠覆国家政权不光成了每一个中华热血儿女的权利，而且是责任。那么他所倡导的民主出现了38次，提倡的人权以及他所建设的中国人权观察，人权这个字出现了48次，他倡导的方式是和平的方式，和平出现了33次，他倡导和平转型，转型出现了35次。他的组织能力、行为能力非常强，其中组织出现了35次，策划出现了7次，实施出现了10次，中共所使用的勾结出现了2次，就是与境外实现的这个联动，危害，所谓的危害国家政权，这个危害出现了3次。他提倡的言论、出版、结社等自由，言论出现了10次，出版出现了10次，结社出现了6次，
他提倡构建反对党，反对这个术语出现了10次。他提倡的是公开，并且呢写公开信给国家领导，给国家领导人。这个国家领导人呢，据了解应该是跟江泽民、胡锦涛等国家领导人。这个公开信呢出现了8次。那么他做的一些活动被中共视为非法，非法这个词出现了9次。他所创建的玫瑰中国，玫瑰这个术语出现的最多是57次。除了玫瑰中国，还有玫瑰团队。我觉得除了刚才我们唱的9999朵玫瑰献给秦永敏，我还想到在我心灵的深处，在我心灵的深处开着一朵玫瑰。对不起，我唱不下去了。为什么呢？当我唱这首歌的时候，我就想到了当时采访中国人权观察的一位干将，就是徐勤女士啊。我最后一次访谈她的时候，这个徐勤女士呢，她说邱老师你能不能等一等，我到楼下去买上一束玫瑰。结果呢，当时怪我，我说我们时间非常紧张了，你要出去买玫瑰大概来回要1刻钟、我们呢现在都已经准备完毕了，所以说我们现在就对你进行访谈。结果那一次对徐勤女士访谈完之后没有多久，徐勤女士呢就被失踪了。在访谈徐勤女士的时候，她要求加上一束玫瑰花代表玫瑰中国。我当时在那个时候因为时间紧张没有让她如愿，成了我心中永远的痛。一直是非常非常难过。所以说一提到玫瑰，我刚才特别关注到秦永敏先生创建的这个中国人权观察这么一个组织，以及呢他所创建的玫瑰团队玫瑰中国，使我特别特别的有所感触。那我们再看一看这一次武汉中院对秦永敏先生的这个判决书的部分内容。那么秦永敏先生呢，他真的是一条汉子，他曾经用名就是楚汉啊，楚地的汉子，还曾经用过立宪民，就是讲中国要立宪，当然是那个例子的例。前朝民，这个前朝我们又跟秦先生沟通过，他是不是指的是中共所讲的这个马教马岭前教前朝。那么他呢跟这个习近平是同一年人，比习近平呢年龄还小一点，初中文化比习近平文化程度要高，要高很多。我们通过他写的一些文章一些著述就知道，习近平那么根据李瑞先生所讲也就是一个半拉子小学文化。那么关于秦永敏先生的这个既往的判刑的经历，也就是我把他
叫做习近这个秦玉敏先生的三大功绩。第一是82年3月，因为犯反革命罪，被判处有期徒刑8年，剥夺政治权利3年。第二次呢是98年12月，因为犯颠覆国家政权罪，被判处有期徒刑12年，剥夺政治权利3年。这一次呢是又因为犯所谓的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于2015年3月30日被刑事拘留，2015年5月7日被逮捕，到了2018年7月11日又被判刑13年，剥夺政治权利3年。这三次判刑，我把它叫做秦玉敏先生的三次丰功伟绩。那这一次呢，秦玉敏先生的这个辩护人刘正清律师、蔺奇礼律师，也是中国著名的人权律师。那么这个案子当中，说秦玉敏的案子涉嫌国家机密。大家看一看，什么是涉嫌国家机密？我们是不是可以这样理解？所有的准备颠覆中共这个土匪政权的这些案子，都会被中共定为所谓的涉嫌国家机密呢？这里面说，秦玉敏先生对社会主义制度和对中国共产党执政地位表示不满，打算实现多元化的民主政治。这不就是代表所有中国人的心声吗？我们都对中共的执政地位和中共的所谓的社会主义制度表示不满。全中国几乎所有的爱好自由民主的中国人，都向往多元民主政治。那么，秦玉敏先生提出了全民和解、人权至上、良性互动和和平转型的目标。大家看一看这16个字，任何一个字都表明了秦玉敏先生的高瞻远瞩、高风亮节，而不是中共所蝇营狗苟所提倡的所谓的阶级斗争。和解有什么不好？人权至上有什么不好？良性互动有什么不好？和平转型又有什么不好呢？所有的这些都打中了、击中了中共的三寸。所以说，中共就容不得秦先生。那么，秦玉敏先生他所创办的中国人权观察，大家想一想，中国的问题，很多问题都是出现在这个人权问题上。那么，人权观察这么一个团队，它实际上是将在中共国受苦受难的那些人士遭受的人权灾难公之于世，让中共他这个专制统治集团暴露原形，有何不妥？如果说有所不妥的话，那就是他揭示了中共的专制暴虐之统治。那么，关于公诉机关所谓的提出的秦玉敏先生的一些专著，包括《秦玉敏论和平转型》，中国人权观察章程等等，大家想一想，和平转型有何不好？人权观察又有何罪呢？所谓的他组织策划颠覆国家政权、颠覆社会主义制度，我觉得与其说这是犯罪，倒不如说是对秦玉敏先生的一个礼赞。我这地方倒是真的感谢中共的法院，你通过这10055字来歌颂、来颂扬秦玉敏先生的和平、理性的这么一个精神。
那么秦玉敏先生提出和平转型是宪法赋予公民的言论自由，它根本就不是所谓的什么犯罪。他提出要消解一元化的专制制度，正是体现了所有的中国人民乃至世界人民的心声。他所出版的文章及专著《秦玉敏论和平转型》，那实际上就告诉世人，中国的转型一定要用和平理性的方式。这就是要去除了中共专制独裁者所讲的暴力的方式。这个暴力的方式被中共专制独裁者使用起来屡试不爽，不断的在镇压人民。那么里面还说，秦玉敏先生在互联网上发表攻击社会主义制度的文章。那这正是所有的中华儿女应当做的一些事情，所必须要做的是一些事情。那么里面还列举出了秦玉敏先生的其他的专著，比如说《论中国向宪政民主制的和平转型》，和《当代中国民主转型的四个阶段和目前的形势与任务》，建设性反对派的战略机遇期等等文章。他就是要力图改变当下中共国不合理的所谓的国体政体，要与当局进行和平对话，进行政治变革，进行和平转型，推动民主发育，形成反对党和多党多元政治，实现宪政民主。以及多党自由性、自由竞争性选举，这都是每一个中国人所心向往之的事情。只不过呢，秦玉敏先生他高屋建瓴、高瞻远瞩，把这个问题提出来、写出来了。那么里面呢还提到秦玉敏先生，他所创办的中国人权观察这个组织呢，是没有登记的组织，属于非法的民间组织。那武汉市民政局呢，于2014年1月10日把它取缔了。哎，这样说，中共这个组织有没有到什么地方去登记过？中国也没有登记啊。也就是说，一旦是民政局没有登记，那就是非法组织，中共也是非法组织喽。可不是嘛，中共就是当代中国乃至世界上最大的一个非法组织。这个判决书里面还提到，根据公安部提供的相关文件证明。秦玉敏先生所参与的中国民主党为敌对组织，那如果这个判决书把中国民主党判为敌对组织的话，那么试问，中共所认可的所谓的八大民主党都是敌对组织吗？或者说，这个判决书就道出了中共的心底，他认为所有的非中共的党派都是敌对组织。啊，这个判决书呢，比较长，我只能剪其中的一小部分给大家这个说一说。那么判决书还提到，2013年秦玉敏讨论注册成立中国人权观察。我们也提到，被民政局、湖北省民政局判为非法组织。我们刚才已经提出疑问，按照这个逻辑，中共也是一个非法组织。
那么2014年，秦永敏成立了玫瑰中国网站。我这地方呢，特意刚才提到在花园里找到这么一束花，是不是玫瑰我不知道，不管是与不是，表达一下心意而已，也就只能够仅此而已。那么关于秦一敏先生被判以后，我发现呢，这个无论是国内还是海外，都出现了一些不同的声音，啊，对秦一敏先生被判有不同的理解，甚至说呢，这个不同的理解也出现在中国人权观察等一些人士当中。我呢对这些不同的理解呢，说实话，我本身不大了解，也不好做更多的判断。但是无论如何，秦永敏先生他所创办的玫瑰中国玫瑰团队中国人权观察，他所提倡的16字方针，我觉得代表了中国人民的心声。如果要说颠覆国家有罪的话，颠覆中共政权有罪的话，那我们都是罪人。如果要说人权至上、和平转型的话，有罪的话，那么我们所有的爱好自由民主、爱好人权、期望和平转型的人士都有罪。那如果我们没罪，反过来讲，就是中共有罪，中共当权集团有罪。那么，因此我们可以这样说：刚才提到了这个长达18页、10055字的这个判决书，每一个字、每一个标点符号，都是对秦永敏先生的礼赞。最后呢，我来给大家稍微解释一下，这一次审判的这个审判长叫汪海燕。其他的人士，比如说还有审判员啊，吴强、田炼，田炼，还有这个法官助理肖胜明、书记员陈辉。那我在国内呢，曾经考察过我们国家的很多法院和检察院，发现呢，法院里面的法官有很多，可以说相当一部分，大约有的地方多达80%到90%都是女法官，而多位女法官曾经告诉过我，他们所过的日子真的是难以言表。一个是司法审判，包括公诉机关、检察机关，不能够做到司法独立。第二个呢，就是判案如同那个葫芦生判断葫芦案一样，时间非常短，平均下来，一个案子从审判到结案所用的时间大约是1天半左右。当然，秦永敏先生的案子呢，中共是下了很大的功夫，前后经历了近3年才宣判，遮遮掩掩。我觉得中共的法官们在读这个判决书的时候，你们的内心、你们的良心、你们的良知，如果有的话，难道不受到谴责吗？我今天做了这个节目，我的内心才稍微有一点点安顿，有一点点平复。
但是，我觉得这事没完，我们要继续声讨中共，继续要声援秦永敏先生，声援所有的良心犯。在这个国家当中，只要还有一个良心犯在监狱当中，那这个国家就不会看到光明。只有将所有的良心犯都释放，所有的光明的蜡烛都点燃，才能够照亮整个中国，才能够照亮整个世界。关于秦敏先生这个判决书，等会呢，我贴上去，让大家明确的看到。我可以这样说，这1055个字，每一个字包括标点符号，对秦敏先生的这种判决，都是对秦敏先生这个良心犯。他人格的礼赞，他性情的礼赞，他眼光的礼赞，他胸襟的礼赞。最后，我仅把所有的礼赞绽放的玫瑰，光明的蜡烛，献给。为了中国的民主，为了中国的人权，为了中国的自由事业，不惜坐牢，不惜抗争，不惜抛头颅、洒热血的秦永敏先生和所有的良心犯。感谢各位光明前程网友的观看。秦玉敏先生，您的精神是所有的爱好自由民主的中华儿女的指路明灯。有了您，我们就有了前进的方向，直到整个中华实现自由民主。好，感谢各位光明前程网友的观看，再见。